咋了？你这农村连个夜宵都没有？你小子，大白天的吃什么夜宵啊？我不管，你不给我做，我就睡在河里。臭小子，老了吃好了，你就知道好吃了。黄肉先焯下水。姥姥，你吃过城里的夜宵吗？这东西是啥玩意儿？你瞧好了，姥姥做好了，保证比那好吃。加一罐啤酒。哇塞，姥姥，这么大锅好香啊！想吃了吧？喜欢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呢。这好香啊，好香吧？嗯，圆，再来尝尝这个。好。这比夜宵好吃多了。